这种50块钱一斤，大山的馈赠，在大山里面就没有用了，然后也就只能扔到这里了。蜜蜂想吃就吃了，像这种小崽就来不及出来了。像这种小崽要是不下雨，还有机会出来。这个是过滤的蜜渣，也不要了，就扔到这吧。可惜啊，蜜蜂想吃就吃了。这个东西哦，是吃了你好我好大家好的东西，懂了就懂了啊。高蛋白啊，不吃啊，东西多了也不好玩，就扔到这吧。可惜啊，哼，什么鸟在那里叫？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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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天那么蓝。